当灵动踏入空间漩涡的那一瞬，眼前的空间瞬间出现了变化。他的目光扫开，只见的所处之地乃是一座巨大无比的悬空陆地。陆地之上，山川河流蔓延到视线的尽头，古老且巍峨，而元气灌注双目，还能够看见极为遥远的虚空中，还存在着一块块悬浮的陆地。无尽高空上，日月同时现于天际，奇妙无比。不过灵动并没有太多的在意环境的变化。进入这处空间之后，刚刚狼狈逃走的古圣便是不见了踪影，但灵动的目光直接是锁定向远处，那里有着一座如擎天之柱般的山岳矗立。山岳破开了云层，雄伟的让人感觉到自身是何等的渺小。而此时，在那山巅的一棵青松上，3道人影静静的盘坐，他们没有理会灵动的出现，而是抬头凝视着天空上的日月，一言不发。但整个天地间都是有着一股无法形容的压迫在涌动，那种压迫引得此时的灵动都是感觉到身躯变得沉重起来。圣天魔帝、暗天魔帝还有惊雷古圣。灵动盯着那3道人影，其中2道身影是灵动非常熟悉的面孔，那就是域外邪族的圣天和暗天2人，如今则是已经恢复原本的身份。泰米古圣和南冥古圣，此时他的眼眸深处有着杀机浮现，而且灵动感觉到之前自己重创惊雷古圣，此时后者的身上竟然散发出更为强大的气息，伤势已经恢复了。似是察觉到灵动涌动的杀机，那3道人影的目光也投向了灵动，微微一笑道：五祖，好久不见，没想到你竟然是第一个出现能够来到我们的面前。你身为下等级世界的人类，达到这般成就，可真是让我们都极为的敬佩。所以我们愿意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奉无神为主，我可请求我先天神族的先天神为你改造血脉，成为我先天神族的一族。灵动的眼眸微抬，淡淡的道：相比这个，我更想做的是将你们击杀。泰米古圣则是摇了摇头，有些惋惜的道：五祖，你虽然比各大诸天的顶尖强者更加优秀，但是人类还是人类，在我们这些神灵的面前，你们就是卑贱的蝼蚁，总是这般的不识抬举以及痴心妄想。既然你这么想死，只能成全你了。此时惊雷古圣带着极为愤怒的低沉之声响起，看着灵动的眼神似是要将其彻底的吃掉一样。泰米古圣的目光看向这方节点空间道：如今神吞化界阵的元气紊乱，整个结界内的所有人应该都能够看见这里的景象，你应该是承载了部分各大诸天所有人的希望吧。紧接着南冥古圣的唇角掀起一抹玩味之色道：如果当他们发现他们这最后的希望其实也并没有任何作用的时候，会不会让他们绝望无比？你们的废话似乎太多了一些吧。灵动面无表情，身上的气息直接轰然爆发。对面泰米古圣和南冥古圣以及惊雷古圣这3位在古圣中排名前3的存在，而且其中惊雷古圣的实力灵动知晓，而南冥古圣的力量则是不用催动先天神族的秘法，已经达到无限接近准神境的境界。而最强的泰米古圣，灵动目光望去的时候，有一股无形的准神之威朝着自己笼罩而来，想必已经突破主宰巅峰，踏入准神境了。修为达到最强主宰后期，不过你所主修的祖符的确很强。泰米古圣凝视着灵动的身躯，实力达到准神境之后，便是可以感知对方所修炼的祖符，更是比起当年强大了很多很多。能够以下等级世界中的人族身份达到这一步，你的确算得上是真正的天骄传奇了。难怪连金雷都拦不住你，还被你重伤，要不是我们是神灵之体，恐怕还真的会遭在你手里。闻言，坐在泰米右手边的惊雷古圣身上的散发出强大气杀意，而感受到惊雷古圣准备对灵动出手之时，泰米古圣则是开口道：金雷，先忍一忍，等其他2人到齐了再出手也不迟。惊雷有些疑惑，难道还有其他人也抵达神吞化界阵的核心之处了？泰迷，还有谁？炎帝和墓主。此话一出，惊雷的身躯微微一动。炎帝和墓主乃是与五祖灵动齐名的强大存在，炎帝、墓主都是来自下等级世界人族中的天骄传奇。惊雷，你怕了？泰米转头看了看惊雷古圣，可以从后者身上感觉出有意思惧意炎帝墓主的意思。此前与五祖的交战，给这惊雷一留下了后遗症不成？惊雷古圣闻言，袖袍一挥道：怎么可能会怕这些下等级世界的人族之人？没有就好。泰米古圣微笑道。然后此时坐在左手边的南冥古圣神色一变，便是看见正前方的空间开始激烈的震荡。他们来了。旋即有2道身影浮现而出，其中一道身影身穿黑袍，手中紧握着一道黑色锯齿，锯齿之上被绚丽的火焰所缠绕，周围的空间温度也顿时开始节节攀升起来。而另一道身影身穿白金袍，手上统一握着一道武器大须圣迷柱，其上蕴含着世界的伟力，浩荡磅礴，周遭空间都是被震荡出涟漪的波动。炎帝、墓主，你们2位终于出现了。泰米古圣眼神微微一眯，望着突然出现的2道令他曾经都忌惮的身影，圣天魔帝和暗天魔帝吗？不过如今应该称呼你们为先天神族的泰米古圣和南冥古圣。萧炎将黑色锯齿放在了自己的肩膀上，
神态自若地说道：“看来你们在这里等我们很久了吧？南冥古圣此前被我击退2次，这第3次你逃不了了。”而牧尘看向南冥古圣的身躯，自信满满的说道：“是吗？此前本座的确奈何不了你，不过今日你们3位进入到神吞化界阵的核心区域，这里便是我们的主场，而这里将会成为你们的陨落之地。咱们之间的新账旧账一起算一下。”南冥古圣这是露出诡异的笑容，看向牧尘阴沉道。然后萧炎与牧尘没有再与这3位古圣说话，身影便是来到了灵动的身旁。林兄，看来这里的关卡乃是最后一关了，只要打破这里的节点，那么这道神吞化界阵将会彻底的被破坏。萧炎拍了拍灵动的肩膀，笑道：“萧兄可有把握？”灵动看向萧炎，然后再度转头看了看远处的泰米古圣，他们3人想必早已想好自己的对手。萧炎则是笑了笑道：“没有100%的把握，但是曾经与圣天魔帝交过一次手，那一次与他势均力敌，这一次我便会用所有的全力将其击败。”灵动也是不置可否，萧炎的修为与自己一样，最强主宰后期的层次，不过从萧炎的身上可以感受得到，有一股极为奇特的力量。如今泰米古圣的实力达到准神境，就算是灵动自己也不敢保证能够将其击败。既然萧炎有这一丝把握，那就说明萧炎的实力也极为的不简单。林动兄，看来最后进入到核心区域的只有我们3人了。牧尘也投来一抹微笑说道：“各大诸天的队伍人马还在与先天神族的其他强者激烈的交战，不过几乎应该是胜券在握。等他们那边战斗结束后，我们这边的战斗也应该要结束了。”灵动回应一笑道：“牧尘，你做得非常不错，不愧是当年第一个在苍穹榜上留下完整姓名的主宰者。不过我们必须为各大诸天域的生灵赢得最后的战斗。”萧炎和牧尘点点头，这一次是他们3人真正出手的时候了，因为天元界的人帮助了他们很多，所以此次他们必须为各大诸天域的生灵而战斗，赢得胜利。而且在古元天的这几个月的时间里，他们也发现事情并不是很乐观，因为各大大尊不见踪影，想必已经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不过这事情必定与先天神族脱不了干系，所以他们3人作为各大诸天顶尖队伍的最强之人，也成为了各大诸天队伍人马的最后希望。炎帝、五祖、墓主交谈好了吗？准备挑谁作为自己的对手？远处一直盘坐的泰米古圣便是出声道。此时萧炎、灵动、牧尘3人的目光也是投射而去，从这第一眼投射过去的时候，眼神之中便是已经选择好谁作为自己的对手。泰米古圣，当年我还在圣品天至尊的时候，你我交锋算是势均力敌，今日就让我们之间分出胜负吧。萧炎对面准神气息的泰米古圣，那身躯依旧挺拔无比，根本没有一丝惧意之色。好，能被炎帝挑中为对手，我非常荣幸。不过我要告诉你，最后的胜者是我，不是你。一道霸道自信的低沉之声自远处传来，传入萧炎的耳朵之中。然后牧尘则是拿起手中的大须弥圣柱，指着泰米古圣左边的那道身影道：“南冥古圣，出手吧。”灵动则是没有说话的意思，而手中便是浮现出一道雷地权杖，其上散发出非常恐怖的雷霆之威。目光看向泰米古圣的右边那道身影，惊雷古圣。灵动的身影率先出手，有着巨大的雷鸣之声在其雷地权杖上响彻。下一瞬，只见的一道可怕的雷光咆哮而出，那雷光宛如是贯穿了天地，直接是以一种难以想象的速度，裹挟着惊人的力量，对着惊雷古圣奔袭而去。也是雷属性的力量，我就不相信这一次本座在自己的主场还会败于你。恐怖的雷光洞穿天地而来，惊雷双目却是毫无波澜地望着这一幕。待得那雷光距离面前不过丈许距离之时，惊雷古圣方才张大嘴巴，轻轻一喷，竟然有着一缕暗金色的雷霆气流喷了出来。那雷霆气流一出现，整个天地间爆发出了惊人的雷霆之威，惊雷周身的空间都是出现了无数道雷霆，而这些雷霆之力被凝聚出无数的暗惊雷晶体。暗惊雷晶体与那可怕的雷光相撞间，下一瞬，只见的那道雷光直接是无数道暗惊雷晶体包裹住，最后在撞击到其暗惊雷晶体上时，被一股无形而强大的雷霆力量直接生生地撞成了无数光点。在神吞化界阵中核心区域的战斗，各大诸天域的无数人马都在望着这一幕，心头都是有着寒意升起。特别是五行天和万祖域的一众人马，他们知晓灵动的强大攻势，此前惊雷古圣可都被其击败，而现在灵动如此强大的攻势，竟然被此前的那位惊雷古圣如此轻描淡写的就给瓦解了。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难道说神吞化界阵的核心区域是这些古圣的主场？想到这里，五行天和万祖域的人马都为自己的灵动队长捏了一把冷汗。此时在神吞化界阵的核心区域，灵动也是面色凝重起来。这惊雷古圣在他的主场里竟然可以爆发出如此惊人的力量，同时还给他带来了一股极大的压迫以及危险气息。看来这里的主场将会是对自己极为不利的场地，看来这一次想要击败惊雷古圣恐怕是比较困难了。惊雷古圣诡异的笑了笑道：怎么样，在本座的主场中似乎感到了一股压力，五祖也不过如此，这一次我便将你这位五祖轰成渣。当惊雷古圣说完，四周的虚空开始剧烈的震颤起来，一股恐怖的元气波动自他的体内缓缓升腾而起。
金雷古圣的元气呈现暗金色，其中有着无数雷霆在闪烁，带着一股能够击碎一切的雷霆之意。五祖，接招吧！金雷古圣对其自己主动发起了强大的进攻，灵动的眼神微凝，9道祖符瞬间出现在自己的周身环绕，散发出深不可测的祖符之力。而另一处战场，南冥古圣的身后，强大的元气在升腾间，其背后的一道暗黑色的巨掌缓缓地浮现，散发出超脱主宰巅峰的准神气息。当沐尘见到那暗黑色的巨掌时，瞳孔忍不住猛地一缩。什么？这股力量中竟然也有着一丝准神之力？这主场真的如此厉害吗？南冥古圣一笑，是不是感到非常的意外？这里乃是本座的主场，我才催动了先天神族的秘法，让自己的实力已经提升到了准神境，所以你还有自信击败我吗？闻言，沐尘抿了抿嘴巴，虽说心绪翻涌的有些厉害，但是自己也不会畏惧一丝。南冥古圣本就非常的强大，加上先天神族这等神灵秘法，能够达到如此的境界，似乎也并不可能。不过沐尘自己所获得的资源以及古元天之中的机缘，也不是不可能将其击败。沐尘脸庞上表现极为的平静，对面着比之前变得更加厉害的南冥古圣，依旧准备迎战。南冥古圣望着沐尘的神色，也是微微的得意一笑。此前2次被沐尘击败，这一次他将会将之前2次的败仗加倍奉还。此时南冥古圣身上除了强大的主宰巅峰元气之外，其中还有着极为微弱的准神之力。就算是微弱，但是其中的准神力量可不是一位主宰巅峰元气能够比拟的。这神吞化界阵由一位准神和诸多最强主宰巅峰的顶尖强者联合催动，南冥古圣借助这核心之处的区域为主场，在催动先天神族的秘法。经过了这2种程度力量的增幅之下，竟然真的从最强主宰巅峰大圆满踏入准神境。不过只要神吞化界阵一破，南冥古圣的实力也就会跌落出准神境。南冥古圣的嘴角带着玩味的盯着沐尘，旋即他单手结印，天地震荡间，南冥古圣的强大元气再度开始了暴涨。磅礴的元气之中还有着一丝准神之力。神吞化界阵的核心区域外，各大诸天的无数队伍人马心神颤抖地望着这一幕，他们都知道这股力量已经超越了主宰境巅峰，这些先天神族之人竟然强大到如此可怕的地步。虽然很明显他们是催动了秘法，不过有次秘法已经是让人不敢相信了。最强主宰巅峰距离准神境虽只有1步之遥，但是到了这一步层次的顶尖强者都知晓想要迈出是有多么的困难。先天神族能够让一位主宰境巅峰的顶尖强者强行让其提升准神境，就已经让各大诸天的强者都不敢去相信。今日南冥古圣想要让沐尘以及各大诸天中的所有看着这里的人，什么叫做真正的绝望？在那无数道惊颤的目光之中，南冥古圣的元气底蕴不断的攀升，将准神境的力量爆发到极致。恐怖的准神元气呼啸于这座空间节点内，毕竟南冥古圣是通过强大的秘法加持，才让自己突破到准神境。虽然具备了准神的力量，但是与真正的准神还有相差。南冥古圣的周身空间仿佛都是有些无法承受，不断的在扭曲，甚至破碎。其脚下的那座巍峨如擎天柱般的山岳，也是在此时微微的颤抖着，其上的山石滚滚落下。感受到南冥古圣的强大气息，即便是一直平静的沐尘，都是首次感到一些头皮发麻。这就是准神境吗？竟然能够强大到这种程度？呵呵，颤抖了吗，墓主？南冥古圣冲着沐尘露出和煦的笑容，称呼道。不过很可惜，这一次我将会把你这位墓主给击杀。当那最后一个字落下的时候，南冥古圣的身影却是直接消失在了原地。沐尘的面色也是一变，身影化为阴影，开始暴退开去。然而他的身影刚动，面前的虚空便是破碎开来，一道身影宛如瞬一般的出现在林沐尘的前方，然后一掌轻飘飘的落下。那一掌看似轻描淡写，可其下却是汇聚着极为恐怖的准神元气。一掌之下，虚空瞬间破碎，整个天地间仿佛都为此开始剧烈的震动。面对着那犹如遮蔽了所有退路的一掌，沐尘根本就没有任何躲避的机会，而且掌风来得太快，待得他双臂刚刚交叉于面前形成防御之时，掌印就已经落了下来。万丈庞大的准神元气冲击光环自虚空上扩散开来，那里的空间也随之爆碎，而沐尘的身影更是直接被轰得倒飞而下，重重地撞进了大地之中，整个地面被撕裂，形成了一个深不见底的深渊裂痕，宛如是陨石撞击大地一般。神吞化界阵核心区域外，各大诸天的无数队伍之人通体冰寒地望着这一幕，眼中更是有着惊骇欲绝在升腾。他们谁能想到，进入古元天以来，沐尘的实力毋庸置疑，既然是当初在面对着各大顶尖强者的时候都不会处于下风，而如今竟几乎是被一掌击败。望着那地面上如深渊般的裂痕，各大诸天的队伍人马皆是浑身无比的冰冷，特别是那些熟悉沐尘的人，更是面色难看至极，因为他们此前见证过沐尘一次次面对强大的对手时都是强势的取胜，类似这种一个照面近乎被秒杀的情况几乎从未遇见过。而这也能够说明，这位先天神族的南冥古圣通过主场的力量和秘法的加持达到准神境，其实力已经达到极为可怕的地步了。这种实力的程度已经是比兼天元界各大天域的大尊级别，仅次于神奇的存在。在那无数道视线的注视之中，立于虚空的迦南冥古圣
则是面无波澜地望着下方大地之上的裂痕，眼中有着一抹微微的讶异之色浮现而出。竟然没被一掌击毙，还真是令人意想不到啊！在先前准神元气倾泻的瞬间，南冥古圣便是能够感知到，有着一道奇异的力量从牧尘体内散发，而那道力量将他的攻势化解了不少。深坑之中，一道巨声响彻，紧接着一道身影便是冲天而起。这道身影自然便是刚刚被南冥古圣一掌击落的牧尘，只不过此时的他看上去略微的有些狼狈，其上身的衣衫有些破碎，牧尘的神色有些阴沉。这南冥古圣达到准神境后的暴起出手，速度和力量都是如此之强，实在是有些出乎他的意料。准神境的力量还真是小看了。牧尘望着对方喃喃道：“刚刚就在准神元气碰撞的时候，若非牧尘及时的催动了第6座原始法身，削弱对方的强大力量，再加上催动无尽光明体的光明壁作为防御，恐怕自己那一掌下真的是有可能将自己轰杀掉。”牧尘的手臂轻轻一抖，并没有太过在意身体上的一些伤势，而是望着南冥古圣周身涌动的那道准神元气，心中有着惊涛骇浪在涌动。他惊骇于对方的准神元气竟然如此的强大无比，在先前两者接触的瞬间，要不是凭借着自身的战斗经验及时做出反应，化解了部分准神元气，不然自己也得是重伤了。牧尘的目光闪烁起来，缓缓地开口道：“你这准神元气倒是有些厉害。”南冥古圣见到牧尘那不敢置信的神色，倒是忽地一笑道：“那是自然，我现在的元气之中不是有着准神之力，所以你不会是我的对手，还是投靠于我们先天神族。以你的实力，可以在其中担任一名古圣。古圣位置我倒是不感兴趣，但是击杀你，我兴趣非常大。”牧尘眼神瞬间变得凌厉起来，眼下最重要的事情还是得将这南冥古圣给解决掉。虽然南冥古圣现在的实力很强，但是牧尘也不是没有什么强大的底牌，不过如今倒是可以将这些底牌施展出来了。那就由我的第6座原始法身来净化你的准神元气吧。牧尘说完，身上爆发出一道极为特别的气息，这股气息不是万古不朽身，也不是无尽光明体、太灵圣体、荒神族体、夜神古体这5座原始法身所散发出来的气息，而是此前牧尘前往第2等级世界的天星界所获得的第6座原始法身。这座原始法身拥有着净化一切的原始力量，万物生化身。这第6座的原始法身便是浮现在牧尘的身后，数万丈高大的法身上，有着绿色的元气不断的散发出来，整个天地间竟然都充满着一股极度生命力的气息，世界万物竟然都被这万物生化身所散发出来的能量波动所影响，不管是山峰还是大地还是森林，都以万物生化身为核心，将这片神吞化界阵的核心区域中的万物能量化为生命之息，然后被万物生化身给吸收至体内。随着这一幕的发生，不管是先天神族的古圣还是萧炎灵动，都是露出吃惊的样子，因为这也是他们第一次见到牧尘将他第6座的原始法身施展出来。那就是牧尘的第6座原始法身吗？比起前5座似乎更强。萧炎的目光望向那座数万丈高大的原始法身身躯之上，就连他都在这座原始法身上感觉到了一股特殊的能量，这股能量能够净化一切的万物。这道原始法身，南冥古圣的眼神微眯起来，因为自己当初就是败在这座原始法身手里，这一次牧尘又再次施展这座原始法身将自己击败吗？你还想以这座原始法身将我击败？要知道当初被你击败是因为我大意，如今我已踏入准神境，你以为就算召唤出万物生化身，我就会对其忌惮吗？南冥古圣声音显得有些低沉，不过牧尘则是笑了笑道：“之前我还没有完全掌握万物生化身，如今我可是已经将其彻底的掌握，所以我想对付你，应该也是绰绰有余吧。”闻言，南冥古圣的神色变得更加的复杂起来。虽然他刚刚说话非常有自信，但是之前对于万物生化身的力量，他也对抗过。当初牧尘的实力也才最强主宰中期而已，但是便是能够越级挑战，甚至击败自己，可以想象这座原始法身的强大之处。但是他也不太相信自己如今的实力已经是准神境，难道牧尘以最强主宰后期的修为，借助了万物生化身的原始力量，还能将自己击败？既然如此，那么本座就让你见识一下准神境的力量。南冥古圣也不再多言，旋即双手结印，周身的气息开始变得异常的强大，滔天气势席卷整个天地间。牧尘的双眸之中泛起一抹寒光，感受到南冥古圣周身再度涌动起来的准神元气。面对着已经动真格的南冥古圣，牧尘也不再隐藏实力，将所有的元气爆发到极致状态，不然的话根本就不是其对手。即便刚刚牧尘这样说，但是两者之间的实力相差巨大，最强主宰后期对战一位准神实力的对手，就算是有这座万物生化身，也没有把握能够将其真正的击败。因为这座原始法身的力量虽然特殊，不过也需要很多的元气作为支撑，但是按照目前的修为看来，也无法一直持续的催动万物生化身的原始力量。牧尘目光闪烁，再不犹豫，手掌伸出，而身后那万丈高大的万物生化身也同步做出了与牧尘一样的姿势。那一道可以净化万物的强大能量开始凝聚在其上，散发出令诸天中所有物质都开始敬畏的原始力量。这一场战斗嘛，将会是非常的激烈，而另一处战场也同样进入激战的状态。
一道黑色巨齿之上散发出极为炙热绚丽的火焰，对着不远处的一道身影便是猛然砸下。可怕的攻势直接正中那道身影，炽热的火焰哧哧哧的在其身上发出来。然而，就算如此强大的一击，那道身影竟然安然无恙。炎帝的这一击果然强大，不过不好意思，本座的实力与你悬殊太大了，并未对我造成什么影响。泰米古圣轻易地挡住了萧炎的强大攻击，便是对其自信的笑道。萧炎也没有任何的回应，也没有情绪上的波动，依旧非常的平静。因为泰米古圣的实力在先天神族中是仅次于先天神的顶尖强者，也是所有古圣之首，其实力毋庸置疑，就与当年仅次于域外邪族天邪神的圣天魔帝一样。炎帝，看来你我之间很快就会分出胜负了。当年你虽强，但是如今你的实力与我相差甚远啊！我很负责任地告诉你，我以准神境的力量，可在3招之内将你击败。泰米古圣露出一抹诡异的笑容，对面能够越级挑战的萧炎，也保持着极其平淡的姿态，是吗？萧炎身上的绚丽火焰包裹自己的身躯，而自己则是变成一道火人一般，给人一种极为强大的感觉。